有人说我们太年轻了，都是小朋友。我们是年轻了点，但这条路既然再走就不会回头。很多人说年轻就要脚踏实地，慢慢长大就像一首歌的前奏，挑战所有东西，哪怕不怎么擅长也没关系。虽然站在这里，但用力向远处看。与你分享我的生活，用尽全力留住感动。下一个动作，下一个否定，下一个十年。年轻可能有太多问题，但这就是未来。